老公在老婆不知情的前提下婚内炒股票，发生了大额的亏损，这又被法院认为是构成了重大过错，然后呢，法院支持老婆要求赔偿损失的申请。你自己的那份钱亏了活该，你要是敢把你老婆那份钱给亏了，你还得赔钱给你老婆。这个事呢发生在北京，这两口子男的姓范，女的姓曹，两个人婚后一起买了房，女方出了首付，双方一起还贷款，但房子是登记在男方名下的。不过呢，双方有协议，这个房子虽然是婚后财产，但因为女方出了首付嘛，所以占三分之二，男方占三分之一。2020年的时候，男方把房子给卖了，拿到200多万元的房款。卖房这个事儿呢，老婆应该也是知道的，可是买家的房款是打给了男方。2021年3月份的时候，男方往股市里投了144万，才2个月就亏到只剩73万了，差不多亏没了一半呢。纸包不住火呀，这个事儿被女方知道了，气得要死，起诉到了法院，说男方瞒着自己炒股，属于转移夫妻共同财产，侵害了女方对房款的平等支配权。法院审查之后认为要求合理，男方严重损害了夫妻共同财产的利益，一审二审都判决男方要赔给女方89万元。咱不知道这个小家庭后面的日子是否还维持着，但是看完之后呢，确实会百感交集。老百姓挣点钱挺不容易的，但是亏钱实在是太容易了。这个案例中的男主人公就说了，自己是想通过炒股挣钱来缓解一下经济压力，结果才2个月就亏掉了几乎一半。我查了一下那个期间的 A 股走势，其实沪指还涨了 6%， 所以呢，估计他可能是赚钱过于心切，等不了慢慢变富，就买了什么妖股之类的，落得了个腰斩的境地。而法院的判决其实也没有问题啊，女方是明确反对男方炒股的，男方还背着他把钱拿去胡乱投资，赔给女方是应该的，否则对女方太不公平了。在这里呢，也提醒一下各位，赶紧去查一下你们的老公老婆有没有隐瞒你炒股巨亏哦，这个事儿很可能也关系到你们共同财产的分割了。话说起来 ，A 股确实挺折磨人的。前几天好不容易有了点牛市的味道，结果呢，劈头盖脸的一顿下跌，又把大家的积极性给冲没了。不光是 A 股，其他的投资渠道也不省心，买房升值的道路基本上已经被堵死了。而理财、基金、信托等等，通通也都没有保本这一说。中国已经过了那种闭着眼睛都能挣钱的阶段了，属于时代的红利正在慢慢的消退。所以呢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觉得对普通人来说，首要的任务应该是保住工作，保住现金流，而至于资产如何才能保值增值，这将越来越会是一门非常专业的事情了。